还吃，走，吃不住，有点菜吃来。看他生气了。没，看到了。好了，来，没，来，没。现在的天黑抖抖的，有可能要下雨，所以赶紧收了，赶紧走。现在冷飕飕的天气，煮的米线，因为大宝爱吃肉，给他放了好多。这是只能自家吃，在外是买不到的。今天我们要穿越无人区，所以很早就做饭了。现在下起了小雨。小雨滴来了，等一下吃了，我们马上就要走。先收到一半了。那是小黄的座位，小黄坐在这儿，大宝坐前面。那个骑行的兄弟已经出发了，他要走无人区是真不容易啊，整个无人区800多公里。这是你的毛洗澡毛巾啊？洗脸的。哎呀，今天一直阴天，希望路上别下吧。还没吃完呢，臭小子。拖在我这个。大家好，现在我们出发。哇，你手机怎么那么黑？是车里黑。没调亮。大家好，我们要撤喽。今天正式进新疆。今天进不去，今天进无人区。无人区要走2天，2天之后我们就到了新疆的叶城了。对。我起来收台风，收那个帐篷。看昨晚上我帐篷里面不。现在离开日土县，开始穿越第一个无人区。今天晚上可能露宿这个大洪流滩或者是30里营房，不过路上车还是不少。陆陆续续，我看昨天又来了10几个车，应该都是往这个方向。太漂亮了，怕人类。对呀，太漂亮了。车来他也不怕。就在跟前。后面没有吃的，这个是斑头雁，要拿点吃的喂它。那个羊卓雍措也有，咱们有面包了，有面包的还可以这喂，饼干硬邦邦的它都吃。火腿肠。火腿肠，你戳不碎，一定要撕开戳碎了才行。还有没有饼干了？等会儿咱们还会飞过来要吃的，啊，不怕人的。这是班公湖。能不能喂他们？
上的人海里，你的美丽比谁都美丽。突然天空下起了雨，人海里我不见了你，心中对你的这份爱，还没来得及告诉你，你是我的罗家，我是多么爱你。你躲着风雨在那座毡房里，你就是我心上的罗